风水宝地对门拉去了。我这块儿啊，把风水宝地都让你拉没了。什么玩意儿一天？我刚找风水宝地。谁呀？你店哥跑我对门拉去了。一天，我这风水宝地呀，我看看我媳妇给我买账吧。哎呦我操！你妈的，买通红媳妇不遭鬼吗？他妈谁住通红的呀？因为给我买个白的多好啊！这么一天呐！一套皮鞋，一东西，一杯水。去。等会儿啊，手机立这儿。老二刚才撒尿占领地呢，我是狗啊！我他妈撒尿占领地。你这小子说话没长牙，你好像。这小子真么气人！不用说话。哎呦我操！行啊，这咋铺的呀？你们给我买他妈坟墓呢？这啥呀？带个尖儿，这他妈整的呢？这咋买的呀？这玩意儿啊！你没看吗，媳妇儿？孔明灯也要给我放了。这他妈洗澡用的，这他妈帐篷。这么一天呢。